尘，你没事吗？没事。对不起你，我不能看着你受伤却什么都做不了。沐尘，对不起，都是我一直误会你，还把你害成这样。不是，是我丢下你一个人不管，害你误入歧途。你快走！想走？今天谁都别想走！你快走！邝沐尘，这两个女人都愿意为你去死，你打算让哪个先死？该死的人是你！你们快走！他是不会杀我的，你们走得越远越好。沐尘，我不走，我一定要救你！你已经没有神器载体，还敢来送死？那我就成全你！雨桐，走，你醒醒了，走！走，你醒醒，走！雨桐，我没有什么能力，我唯一能做的，只是替你挨这下了。子豪，你不可以死！你不是说好的，等到我30岁的时候你就必须娶我吗？你说话不算数！子豪，都怪我不好，要不是我的话，你就不会变成这样了。子豪，雨桐，你别哭了，我真的现在一点都不痛，真的。我只是有点困。子豪，你不准睡，你不准睡！子豪，子豪，子豪！易浩天，你竟然害死我弟弟，我跟你拼了！嘉玲，好感人的画面，你们每个人都愿意为对方去死，那我就成全你。行，嘉玲，你醒醒，嘉玲，嘉玲。嘉玲，你醒了。每次我遇到危险，你都会来救我。嘉玲，但是这次，嘉玲，但是这次太迟了。不要，嘉玲。沐尘，
我想把我们的爱情牢牢抓在手中，结果却每一次都把你推得更远。不会的，我不会离开你的，我们会永远在一起。沐晨，我不怕死，因为我知道你不会忘记我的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，我爱你。嘉玲，嘉玲！没想到这个老狐狸还留了一手。血月就要来临，你们谁都阻止不了我。快走！别管我！不，我不走，我一定要救你！不管你做什么，都是没用的。暗黑神即将出世，他将和我融为一体。召唤之术，原来就是巫术。就算耗尽我的本源之血，我也要把你救出来。